报告舰长，蛟龙一队及二队已经成功潜入控制人质的地点，蛟龙三队已经抵达机房区，在找黑马传送绳的方法。一号位置报告情况。报告，驾驶室有三名海盗控制了15名人质。二号位置什么情况？报告，石头目标已锁定，完毕。报告舰长，所有油阀都被破坏了，我没办法接听船的供油，我现在就切断电路，把船停下。报告舰长，政委，广东号突然在加速。我们还剩多长时间？传动，广东号现在以23节的速度继续前行，如果以这个速度，15分钟后进入索马里海域。舰长，我们绝不能进入他国领海。杨瑞，我们还剩10分钟就要撤离，全体注意。为保证所有人质安全，各位只必须同步攻击，同步命令。完毕。左侧收到。狙击点，狙击点。收到，收到。你们那边有没有把握？如果没有，我这边3分钟之后开始强攻。队长，队长，2分钟之内给你回复。完毕。李总，我们这边有没有什么机会？船头到船尾方向乱流很多。平均风速45到55之间，要避免气流对子弹的影响，我们必须和驾驶舱保持120到150米之间。现在船速是23节，最佳的设计位置，开枪的时间只有3秒，否则船就会撞过来。海鸟一号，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。队长，队长，10秒之内开始狙击，完毕。全体准备。数据不变，风向西北，风速20.8，时间3秒，数据稳定，稳定，稳定。船再不停下，5分钟后必须。Subscribe to Movie Polestar for more movies. Click the subscribe button now.